亲爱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杜哥去旅行，我现在云南省曲靖市罗平县板桥镇，前面是板桥收费站，我准备从这里上高速，直接到安徽亳州，带大家看看这一路上的风景美不美。前面准备上高速了，绿色通道，前面是绿色通道。我们车上拉了一车生姜，属于绿通免高速，所以走绿色通道。现在已经上来高速了，继续出发到安徽亳州。这条高速叫汕昆高速，广东汕头到昆明的高速公路。这就是云南省曲靖市罗平县，看一看这前面全都是山，周围全都是高山，有没有见过的感觉？这边的环境真是太美了，山清水秀，真想留在这里不走了。这就是我坐的大货车，拉了一车生姜，从云南罗平县拉到安徽亳州。看一看，运费一共是11800，差不多2到3天能到。生姜属于绿通免高速，从云南拉到安徽亳州，减去油钱，差不多能挣8000块钱吧。我算了一下，从云南罗平县到安徽亳州有2000公里。就算免高速也得4000块钱的油钱，还给了配货站300块钱的信息费。这趟运费一共是11800，再减去油费和信息费，还剩7500块钱。这样算下来，再减去路上的生活费，这趟运费能剩7000块钱吧。我这前面就出云南省了，已经进来贵州省了，前面就属于贵州省。感觉贵州和云南的环境都不错，绿水青山。这前面属于贵州省了，已经过来云南了，看一看贵州省的小山村。这就是汕昆高速，汕头到昆明的高速公路。这就是贵州省的高山，看一看。我感觉我有高原反应，每次来到贵州耳朵疼，听力下降。前面要过隧道，过山洞了。我们一起闯马桶啊，这就是贵州省的山洞。要分手，醉人的汽笛淹没了。乌沙隧道长度645米，不是哥哥不爱你呀，进去啦。这就是贵州省的农村，看一看，家家都是楼房。贵州这边的环境真是太美了，绿水青山，看一看。说句我心里话，我真想在贵州这边买套房子，找个老婆不走了，因为这边的环境太美了。看看山上写了几个大字，能不能看到？前面又过隧道了，又一个隧道。刚出了一个隧道，前面又一个隧道，看一看。每次过隧道，我的耳朵就疼，听力下降，耳朵听不见东西了，不知道为什么。这前面就到了贵州兴义市，黔西南布依族苗族自治州兴义市。兴义市上右拐。我们看到前面有路标，这前面到了马岭河大桥，带大家看一看。马岭河大桥位于贵州省黔西南布依族苗族自治州兴义市鼎孝经济开发区。马岭河大桥全长1385米，主跨长360米，宽27.1米，桥面为双向四车道，设计速度每小时80公里，是广东汕头到昆明的高速公路。马岭河大桥于2004年12月28日动工建设，于2011年12月31日通车运营。感觉这座马岭河大桥和沪昆高速上面的灞岭河大桥很像，看一看。现在走的这条高速叫汕昆高速，有没有走过的？贵州省汕昆高速。这高速下边有山有水，真是太美了。在我梦里梦的全是你，
这就是贵州省的小山村，看一看。一定把你好好的珍惜，想着你亲爱的。在我现在走的这条高速只有超车道、行车道，没有应急车道，也不知道为什么，看一看，只有两个车道。现在都晚上七点了，贵州这里的天还没有黑，看一看。我发现这边的天气比山东那边长了一个小时。贵州这边七点还没有黑天，山东那边六点多就黑天了。前面又一个隧道，看一看，长2344米。缘分让我认识了你，从此我就爱上你。这就是隧道的里面，看一看。时刻把你记在我心里，只想听到你的声音。出了隧道还有3公里就到长耳营服务区。贵州这边的山村怎么还有点火的，看一看，就没有管理的。因为你就是我生命的唯一。这就是贵州省的小山村。这前面是纳信高速，就是贵州纳雍县到信义市的高速。这条高速最快速度小车100，大车80。看看贵州这边的小山村里特别爱点火，也没有管理的，看一看。前面又一个山洞，长度1545米，看一看。现在7点半了，天还没有黑。前面又一个隧道，看一看。没想到贵州这边这么多隧道，刚过来一个又一个。这前面还有点火的，能不能看到？加油站的上面。现在是晚上7:40了，天已经快黑了。今天的视频拍到这里吧，明天早上再继续。昨天在贵阳火石坡服务区睡的觉，今天早上起来就开始下雨，现在外面还在下着小雨。现在继续出发，继续去安徽亳州。对面出车祸了，看一看。现在外面还在下雨，警察全都来了，交警都来了，看一看。这是对面的车一直在堵车，看一看，前面出车祸。有限速就是拍照，注意货车。外面一直在下雨，天哪，堵这么多远，看你能不能看到。这就是杭瑞高速，贵州省杭瑞高速，就是杭州到云南瑞丽的高速。看看一直在堵车，大货车、大巴车全都堵在这里了。天哪，这不得堵几十公里啊，这要到什么时候才能是个头啊。我带大家继续往前走，看到底能堵多远。主要是外面还下着大雨，所以很容易发生事故。天哪，还没到头啊，这不得堵20-30公里啊。还没到头啊，堵这么远。前方1公里流动测速路段。今天又带走我的情，天上星星。我感觉这一会子堵了得有20公里了，看看还没有到头呢。后面没了，就堵到这里，看一看。肯定后边有交警拦住了，后边肯定有出口，后边下高速了，这边也在堵车，看一看。这边属于湖南省了，已经过来贵州了。这边属于湖南省，看看。看湖南省有没有贵州省堵得远，我带大家继续往前走，看湖南省能堵多远。高速上的车太多了，大车小车都堵这里了，看一看。刚才那一段堵了最低也得20多公里，现在这里也在堵车。
那边是贵州省在堵车，这边是湖南省。看一看，这就是杭瑞高速，外边还在下着小雨。在下雨，雾白天，所以像素拍不清了。我怎么感觉湖南省比贵州堵得还要远？带大家看一看，我带大家继续往前走，看到底能堵多远。也不知道湖南省这边要堵到什么时候是个头啊！看看比贵州那边堵得远不远？全都是大货车，看一看，都堵在高速上了。没了，就堵在这里，看后边还有没有车。后面又来了两辆大货车，这样越堵越远。这就是湖南省，又过来贵州省了，又来一辆货车。是不是大货车司机不知道怎么还往前走？前面要过隧道了，看一看，这是湖南省的隧道，357米全长。现在天刚不下雨，我带大家继续回安徽亳州。现在已经到了湖南省了，这就是湖南省。前面还有一个湖北省，过去回湖北省差不多就到安徽了。看看湖南省的景区有没有去过的，感觉湖南省的环境没有贵州那边好了。看一看，感觉贵州那边有山有水，比这边还要漂亮。前面要过隧道，看一看，杜叶隧道，和我一个姓，也姓杜。杜叶隧道有没有路过的？感觉湖南这边的山没有贵州那边的山大，看一看，这边的山矮，贵州那边的山高。我前面这条高速叫杭瑞高速，看一看，我左边就是火车道，火车道一样钻山洞，看一看。我前面又一个隧道。这是湖南省的隧道，湖南省的高速下面也有点火的，看一看。靠左眼珠行驶350米处，流线速80。这边点火没有管理的。前车速70次。现在已经过来湖南了，前面就属于湖北。从贵州下到湖南，从湖南又下到湖北，现在一直下着大暴雨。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明天早上再继续。明天早上差不多就能到安徽亳州了。昨天晚上在高速公路路边停车位睡的觉，因为服务区车太多了，没有位置了。今天早上继续出发，到中午12点差不多就能到安徽亳州，现在已经到河南省了。看一看，河南这边全都是平原，也不靠山也不靠海，所以和云南贵州那边不一样。这就是河南省，河南省的农村种的全都是小麦。过去河南省就到安徽省了。
河南和安徽交界。这就是河南省的农村种的小麦，看一看。前面不远就快到安徽省了，一到了河南安徽也看不见山了，全都是平原。现在已经到了安徽省了，看一看，前面就属于安徽省，已经离开河南省了。前面就到收费站，亳州北收费站，这就到亳州了，安徽亳州，看一看，这就是亳州北收费站。这前面就是亳州市里，现在已经到亳州了。这前面就到了亳州市里了，看一看，这就是安徽亳州。不知道亳州市里禁不禁止大货车，先走一段再说。这前面不远就快到卸货的地方了，主要是这个视频太长了，卸货的地方我就不拍了，这个视频今天就拍到这里吧，结束了，拜拜。